穿起来，嗯，好好赞。与众同古厝成了文创商店，里里扣扣的小物摆满桌，不管是纸笔文具还是杯子包包，全都跟新总统小英有关系。祖厝亲戚把老家变成小英文创店，商品加持一天游客上千人，而当中最热卖的是他。南市长赖清德，他赈灾的时候，从赈灾开始起到最后都是穿这一件。这件防风背心除了赖市长地震期间天天穿，颜色跟款式也跟小英竞选时穿的外套很相似。520加持，买气多一成，但人一多，停车跟方便都成了问题。为了迎接观光潮，在丰港老街外面规划的停车场，不过呢，似乎还没有规划好，连停车的标线都没有。原本规划的停车场空荡荡，隔线标示都还没画上去，公厕数量也不足。但最让家属生气的是县府印制的导览手册。指纹证明书里面可以照啊，到25年啊，80年，所以导览上面写说50年没有人住。对啊，是错误的观念啊。难怪家属骂翻天，因为死亡证明书上记载的死亡年份是民国80年，导览上去说古厝已经超过50年没人住，算一算顶多25年。这错的实在有点离谱，县府有意借着小英祖厝抢观光，却连最基本的文宣都出包，相关配套实在还有加强空间。记者林正彦、王淑红，屏东报道。